在上一集中，随着国际贸易的兴盛与全球金融体系的建立，各个岛屿都越来越富裕，也渐渐有余裕研发尖端技术，福尔侯沙岛也不例外。经历快速的经济成长，如今的福尔侯沙岛已经不是当年那个只会采香蕉、做传统产业的小岛了。经过多年的研究，岛上的猴子们开发出一种全世界都抢着要的晶片，不但能拿来做手机、做电脑，还能用来做 AI 运算、做机器人。所以各个岛屿，尤其是老鹰岛，就抢着把老鹰券换成福尔侯沙券，以购买福尔侯沙岛的晶片。根据兑换券第二定律，当一种兑换券越被需要时，它就会膨胀变大，实质购买力也会增强。反之，当一种兑换券越不被需要时，它就会缩水变小，实质购买力也会下降。也因此，当老鹰岛抢着把老鹰券换成福尔侯沙券的时候，福尔侯沙券应该要变大、变强、变值钱。相对来说，老鹰券就会跟着变小。然而，这就会带来一种副作用，猴岛的晶片对于老鹰岛来说就会渐渐变贵，最后贵到老鹰岛干脆去找其他岛屿购买，或者就自己生产。福尔侯沙岛可能从此就丧失了这门赚钱的生意。于是，福尔侯沙岛的中央银行为了保住岛上的晶片产业，就运用兑换券第一定律，也就是印越多、券越薄的这个特性，透过不断的印制福尔侯沙券，同时把福尔侯沙券换成老鹰债存起来，以冲销兑换券第二定律所造成的膨胀。这对岛上的晶片产业来说，可是天大的喜讯。毕竟晶片一直这么便宜，订单就继续源源不绝的来，赚得盆满钵满。对于中央银行来说，也因此累积了越来越多的老鹰债，成为一个持有大量外汇存底、越来越富有的中央银行。只不过，中央银行这样的干预操作必须低调谨慎，毕竟在国际贸易当中，过度干预会带来不公平的竞争优势。太夸张的话，老鹰岛可是会以各种手段惩罚的。是外汇市场是供需来决定。晶片产业赚来的大把资金，以及中央银行持续印发出来的新券，就像洪水般在岛内到处流窜，稀释了全体猴子手中福尔侯沙券的购买力，导致岛内的物价节节攀升。照理说，这时候中央银行应该要调高利率，鼓励猴子们把钱存回银行，并减少借贷，免得大家拿着券到处买，把物价炒翻天。然而，这时中央银行却陷入一个两难的困境。如果提高利率，福尔侯沙券就会变得更有吸引力，全世界的岛屿都会想把各自的券换成福尔侯沙券，以赚取较高的利息。这样一来，福尔侯沙券又会变大变强，以至于晶片卖不出去，那么之前辛苦印券的努力就都白费了。与其这样，不如长期维持低利率，保住晶片产业的竞争力，先从其他岛屿把钱赚进来，至少比起什么都没赚到还要好。无奈的是，晶片产业赚来的大把资金，并没有流向其他产业，反而都流到房地产市场，导致岛内房价高涨。年轻一辈的猴子，即使耗尽一辈子的劳动，也换不来一栋遮风避雨的房子。就这样，福尔侯沙券因为印钞而稀释掉的价值，都流入了晶片业者手中，以及看透了背后逻辑，靠房地产致富的猴子们。看到这个现象，全岛最优秀的猴子们纷纷涌入晶片产业。坊间也流传着一句顺口溜：10万青年10万干，就爱轮班顾机台。从事晶片产业，走路都有风。至于其他产业的猴子，则都穷得发慌。最终，岛上只有晶片产业和房地产很热，普通猴子的薪水袋却永远是冷冰冰的。面对高不可攀的房价以及日益萎缩的购买力，许多优秀的猴子也开始划着独木舟离开。他们去老鹰岛，去太阳岛，去鱼尾狮岛，去欧罗岛，去袋鼠岛，因为在那些地方更有发挥的空间，同样的努力可以换到更有尊严的生活。同时，留在岛上的猴子们看着口袋里缩水的福尔侯沙券，掐指一算，扣掉房租、水电、瓦斯，剩下的券连养活一只小猴子的余裕都没有。于是兴起了一阵
不婚不生，快乐一生的风潮。岛上的小猴子一年比一年少，剩下的全是白了头发的老猴子。就在岛内矛盾日益加剧时，福尔侯沙岛还得面临外部的威胁。猫熊岛蠢蠢欲动，宣称福尔侯沙岛自古以来就是他们的领土，而老鹰岛也在盘算着发展自己的晶片产业。一方面承诺保护福尔侯沙岛免于遭受猫熊岛的侵略，另一方面则要求福尔侯沙岛把最厉害的晶片工厂搬到老鹰岛上。一场关于地缘政治与经济生存的终极角力正悄悄上演。至此，猴子们终于渐渐看清了真相。原本香蕉兑换券应该是劳动成果的公平收据，采了多少香蕉就该换到多少价值的券。但在地方银行、中央银行以及老鹰岛霸权的联手下，香蕉兑换券已经失去当年的本质了。它不再是公平的尺，而是变成了财富大转移的吸尘器。它把年轻猴子的青春、其他产业的生存空间以及全岛未来的竞争力通通吸向了少数的晶片业者和握有房地产的地主手里。当老鹰岛要求工厂搬迁，当猫熊岛在对岸咆哮，福尔侯沙岛的猴子们开始思考：如果我们赚到的老鹰券只是存进中央银行的仓库，看得到吃不到；如果我们印出的福尔侯沙券只是吹大了房地产的泡沫；如果我们引以为傲的晶片技术换不回一个安心的家，那么这场金钱游戏的意义到底在哪里？10万道后，点亮奈米的微光，奢华的树洞是换不回的家乡。老鹰的羽毛，猫熊利爪在身旁，我们在缝隙守着碎裂的梦想。镜片发着光，却照不进谁的心房。房价在高涨，像泡沫在海面飘荡。辛勤的猴子在蓝光中慢慢遗忘。这场游戏，谁才是最后的赢家？